要准备要去新社，路过东山路吧，不对，松竹路，看到一台可乐奶，好像觉得很有趣。啊，这个好像是日本机台，可乐奶应该是这个，已经卖完两30块耶，30块卖完了，还有一个还可以买，来喝看看一下是什么口味，可乐奶。被退掉一个，在三个，准备按了。可乐奶，可乐奶，完全没有标示哎，摇一摇好了，喝看看是什么口味。有泡泡，不滋，有听到吗？冒出来了，泡泡冒泡泡会冒泡泡，大家有看到吗？冒泡泡，牛奶，然后喝起来，可乐的味道，超特别的，真的超级特别的哦，可乐奶。大家如果来台中，有刚好要去新社的话，经过松竹路可以来买看看哦，还蛮有趣的。